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霞莉，欢迎继续回来我们大地复苏。接下来我们要去的地方呢是这个卡欧矿山哦，它有难度中等，40到60分钟，一个大地回复，一个羊毛，一个特殊物品，以及到下一个地区哦。所以灵感来源原版 Minecraft 的峡谷，除此以外就什么都没有了，挺好的嘛，对不对？挺好的，我怎么肚子就饿了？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别这样。那这一路上，我是不是先插点火把，好像会比较好一点啊？我感觉这边是不是狂生怪的那种感觉啊？而且我已经开始饿了，等下先刻一个拼面包也好，稍微再饿一点吧，现在就可以吃。所以这边往上面去，我相信就一定是我们的。怎么这么多弓箭手的声音？这怎么搞的？怎么突然这么多的弓箭手？然而又什么都没有，一到这里来。好了，我们的重生点，太好了。喂，喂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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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晚一点，晚一点再出来，好不好？晚一点再出来。这赶快挖，这赶快挖一挖了。我的天呐、啊，我的天呐、啊，这边先擦亮一下。那上面好多怪啊，那上面这边也是啊。这边的话呢是淘洗的资讯盒，这个地区的地质由棕色硬化粘土构成，因此非常暗，没有光源很难看见东西。如果你有在录影。我强烈建议用这些药水来确保你的画面够亮。夜视药水很好，而且有更多的火把嘞。我的火把好像有点太多了，是不是？可是夜视药水这是6分钟的，给我5个，所以可以有30分钟的效果咯。30分钟的效果够我用吗？应该可能不够吧 他刚刚是说这个地区可能会40分钟到，哎，人家这是干嘛的？40分钟到60分钟是不是？这个先打掉，下面的苦力怕先来了，我的天！原本想说先不用管他的说，炸吧，这个把它挖掉了。这个矿山我到底要怎么探索才好啊？这是峡谷，然后到处会有那个，他们还有矿车在跑，先把它射死再说了。那用夜视药水也有一个危险啊，就是我一定会一直不断的忘记说要那个要插火把，然后就会一直狂生怪，对不对？因为反正我看着很亮，这样子，这样我还是尽我所能的能插火把就插一下火把吧。这个其实是说，如果他要炸，让他去炸一下，其实这样子也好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样也挺好的。那边没有怪。那边的拉杆差点让我以为是怪，这边是可以点亮是吗？车站照明，切换对接轨道，我随便切换一下好了，就变成这样子。所以前面那边的这些东西就会停下来咯。哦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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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部集在一起了，搞什么鬼？出动出动，好几个都集在一起了，这样也不太好吧？哦，这边有梯子啊，看一下，这边可以往上爬。哦，等等，原来这边还有一个苦力怕的呀，刷怪龙在这里，喂，很危险啊，别乱刷，下去就没事了。上去感觉已经有一些怪了耶，已经听到声音了，是不是先插点火把好了？哦，有点多，有点多，有点，不是有一点多呀，特别的多啊。哦，天呐，别闹了，别闹了。很好很好，赶快挖掉它，赶快挖掉它！哇塞，没想到出了这么多的怪啊！可是上面是有路可以走哦，也是一堆怪的声音，一堆怪很正常，因为很多的刷怪龙在这附近吧。这个看能不能先挖掉了，可以，这个距离可以的。好，至少少了一个来源啊！上面又有东西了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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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。而且这些怪的叫声啊，那个 BGM 好像都被盖过去了。多插一点火把好了。哎，有个箱子，赶快过来。这里的话有腐肉，先不要，这弓也先，等等。怎么这么多怪啊？该不会这些柱子的下面也是刷怪龙吗？确定一下好了。是哎，怪不得这么多怪。
有一些是，有一些不是。难道还有蜘蛛的刷怪楼吗？是吧？哎呀，小僵尸啊！哇，我感觉这边的刷怪楼可能还有两到三个哦。能够先全部都先灭掉，最好是先全部都灭掉一下。啊，天哪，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！喂，又出来一个，他背对着我，这边有，挖掉他，可以了。所以这边他站在这么近的地方，这个下面应该也是吧？果然，挖掉，好。啊，好，这边就没事了，这边还可以爬下去哦。但是要先把这边的先打开，这边有个附魔书是耐久的吗？耐久的话可以给这个锁链胸甲吧，我在想。这样的话我直接其实还可以继续穿耶、欸、那其他有什么好拿的？有十件最好拿一下、喔、烤鱼也是拿一下，煤炭也是可以拿一下、喔、嗯，不用塞那么多在身上，其实我觉得可以，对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赶快吃面包就可以下去了，从这边下。喂，哦哦哦哦哦哦哦，有点危，喂、哦欸，好，所以这里面这个房间里面没什么东西。哦哦，我的夜视效果要没了，六分钟已经到了，好快啊！我、哦、这边还有剑，太好了，拿一点剑，然后那个弓就不需要了吧。这边直接摔下去一定不断的掉血的、啊，所以我刚刚是从。这边跳上去的嘛，然后这边可以直接走过去，下面的话呢是可以经过铁轨过去的。我从这边看一下状况好了。铁轨的话就是这个吧。过去对面那边是干嘛的？我是不太清楚了。是不是要过去看一下、啊？但是这前面也蛮让我在意的、欸。等一下，那前面是刷怪龙哎、欸，刷怪龙的那个箱的矿车哎、欸。可以把它射掉的嘛？我记得好像是啦。哎，射掉了，射掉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可以射掉就行了。是有点暗啊，不过因为这个路上的话，目前看起来没什么太特别的东西哦，我就沿路先稍微擦亮擦过去一下好了。这边能够挖的生怪砖，最好是先把它挖掉一下，以免生太多怪。我要先下去看看那个矿车的话，一直走下去可以到达哪里哦。这个要帮你。要帮你一下吗？好像不太需要。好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火把，我要经过那个矿车那边，看看它到底是什么。等一下，我再把这个夜视药水再丢一个好了，身上也可以多一个空位啊。惨了，这里超危险了。我如果没有搭矿车的话，我稍微被弓箭手射一下，我就下去了。赶快跳过来。这几个全部卡在一起了，全部都打掉，因为他们全部都真的是完全卡在一起了。哦，有蜘蛛，所以这边的话，这边还不算那么暗哦，那就还好。这个最好先把它挖掉，那个蜘蛛没有发现我的存在。有了，它都转过来了。所以前面有个箱子，太好了。这边有其他，有很多刷怪龙，都是蜘蛛的样子。右边那边是不是一个？对。好，这边有很多的岩浆，还有黑曜石哦。到时候如果有那个黄金镐，哎，不是钻石镐了，应该是要再来这边的吧？还是这里面就有了？钻石镐，我要红石干嘛？我要红石还有 TNT 干嘛？我会有用到的那一天吗？这个我会有用到的那一天吗？我不是很确定哦。还是先带着好了，先带着好了。到底能干嘛？好，很好。这样看来的话，这边主要就是拿这样的东西咯。那矿车的部分，这是怎样？这是怎样？他就回去了，他就回去了。我也要回去啊！等我。搭上他是比较安全的。搭上它回来比较安全了，所以应该还是要继续往上面这边走过去吧。先下来一下好了，然后我要怎么过去？哦，刚刚那一条路挺好的。这顶帽子我要先稍微留一下，如果一个不小心我的帽子坏掉的话，就是靠它了。天哪、啊，这边超暗的，还是再擦亮一下好了。
以免等一下要回来的时候又太多的怪这样子。所以这就是先不用夜视药水的好处，你可以比较知道说哪里可能会生怪，你需要稍微加量一下这样子。 Oh my god， 喂，我好像看到了一个蛮不妙的东西，又是一个矿车，上面有那个刷怪龙的啦，一定是苦力怕的那一个。射过去，我把那个矿车射掉，射掉了，射掉了。去吧，去吧，都过来啊，都过来啊！他们如果把这个桥炸了，就真的很不妙了。可不能让他们把这个桥给炸了呀！嘿，还有这一只，那我觉得也许差不多可以那个了吗？再把剩下一个夜视药水先溜了，不行。我怕前面还有太长的道路哦，我还蛮快就走到这里来了耶。前面如果还有什么道路的话，那边有一个，那边是重生点吗？如果是重生点的话，我暂时就先不要那个了。应该是重生点，我在想，我暂时就先不用夜视药水了，因为那边还蛮亮的，可以至少让我撑到那边吧。差点火把，而且我的火把也真的太多了。好，差点火把，夜视药水，能省则省，因为我们现在也无法自己酿药出来嘛。不准再过来啊！果然是重生点，太好了，我们又走到一个重生点了。这边有卡欧矿山的上层以及下层哦，上层跟下层，我该先去走哪里啊？喂，这个东西一看就知道不妙，射掉它，可以的。人要往高处爬，对不对？我先往高处走好了。上层我来了，上层。沿路也是擦亮一下，反正我的火把特多，等一下就会不够用了。我相信，现在好像还觉得很够用一样。这边很亮哎，这边好像比较平安的感觉，平安个头啊！怎么会上来这么多蜘蛛在迎接我？好像也没有生怪砖啊。啊，这个他上去干嘛？他上去干嘛？射下来再说了，来吧，死吧。所以这边是什么样的地方？所以我们要记住，有上层有下层，所以我们现在是走，那是不是到下一个区域去啊？我怀疑是呢。那我们是要去下层才对咯，这里一定是下一个区域吧？看一下好了，一号路口会写这个。下一个地区，所以原来往上面走是下一个地区，然后这边走是回到一号路口。他的意思是这边走是回到一号路口咯，那我们其实应该是要探的地方是下层。对，这么快就来上层其实是不对的。什么叫人要往高处走？其实到下一个地区也对啊，好像也对啊，开地图也没什么不对的吧。先开个地图，然后再回来这边逛一下，回家整理一下身上的东西，好像也蛮对的吧？好吧，不管那么多了，直接下去了，重新设置一次，然后下来这边就要开始打怪了吧？一定的了，一定的。然后一个特殊物品好像还没有找到，对不对？但是那个特殊物品是不是真的那么重要？其实我也是蛮怀疑的啦，有的时候，其实我一直是个怀疑论者的感觉，对不对？这也怀疑，那也怀疑。哎，那边是个僵尸的吧，生僵尸的。所以看样子在这下面应该是有一大片东西在这里的，准备等着我。哦，僵尸要来了，这个先把它射下去吧。下去吧，他还没下去，先把那个射掉。死吧。那几个僵尸要过来了，其实。这边先擦亮一下。这是我的回头路哦，我到时候一定是要从这边走回来然后再走上去的。所以都尽量擦亮一下。那感觉上我的路线安排应该是，它虽然整个地区感觉上上一张那个什么树的底部那边很大，对不对？但也许我们只要挑过就行了，挑过一些路走，反正他们在一定的距离之外也没办法找我们麻烦了，是的吧？不管怎么说，这边还擦亮一下好了。我觉得我该丢个夜视药水了，觉得。
是吗？是的，六个夜市药水吧，去吧，我有夜市了，太好了。三分钟，这上面写的是六分钟，但是这边只有三分钟。这我是被欺骗了吗？哎呦，那么就是一个专门生的一个矿车了，去吧。哎，你不要挡！他居然帮他同伴挡了这一集了，挺好的。我这个走过来了，刚刚就在检查他在哪里，太危险了。所以我在上面这边呢，刚刚是看到了一个箱子嘛，我要不要拿 TNT 来垫一下？这样子应该打得到。哦，太好了，一个铁剑，就缺这个啦，锋利二，幸运二。哦，用这个垫会更好吧？把这个拿掉好了，这个更不需要啊。我说我皮革帽子还是要稍微留一下哦。这个的话，就是这个啊，一模一样的哦，那不需要再拿了。铁剑多留一把比较好，所以我现在铁剑还算多。这个时间是不是可以拿掉？有个备用了就行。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都拿好了。这个拿着，多拿一些准没错。然后就要往前走啦，先把那个射掉吧。天啊！哎。射掉他呀！你让他燃烧干什么？等等我的稿子，赶快赶快赶快，动作要快，动作要快。他刷出来就不妙了，那边是苦力怕的，苦力怕的最不妙了。好，可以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，蜘蛛的就还好。这边还有煤炭砖，然后这边里面哦有牛排，哦太好了。这边就是让我们补充一些肉的，对不对？意思是怎样？意思是前面会很艰辛咯，然后也其实也只有这边而已啊，没有很多。那我们要挖一下这边的煤炭砖呢？可以。有没有更好的稿子啊？我就在想，目前好像没有哎。但这边有牛排可以吃哦。我的帽子感觉还可以撑很久哎。这皮革帽子是不是不需要啊？应该不需要吧？因为这边还有更好的食物可以用了。这搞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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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还得拿起来再放一下哎！哦，好险好险！好吧，挖一些煤炭砖。下面有没有东西可以拿呀？煤炭砖应该不用这么多啦。我还得保留一点我死稿的耐久度啊！惨了，我的夜视效果又要没了。差点火把吧，红石火把感觉好像 也没必要了吧，除非我真的要用 TNT， 但用不好就是把自己炸死，对不对？可是用的好的话也蛮不错的呀，带着好了，带着好了，所以这算是一个火药才是不需要的啦，这个最好还是拿前面一点。那这个就是一个我的救命范围性的技能咯，绝对是的，没错。这边都烧完了，拿了吧，有六个牛排可以吃，太好了。还有三个烤鸡，前面如果说打怪要打得很严重的话呢，吃牛排是准没错的。那这边，哇、哦，这干嘛？这干嘛？这下面要干嘛？这下面是要干嘛？这边擦亮一下好了。我该哦，那个东西射一下，会生怪的呀，这些东西。那边那个也是吗？感觉好像是、欸，但又好像不是。哎呦喂、欸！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！下面好像一只吧，刚刚刷掉了，擦亮一下。我觉得这边这么大的话，我还是使用夜视药水好了。但是我觉得我夜视药水用的好快哦，又要没了。先射它好了。哎，那边刷出来了，凭空的。意思是什么？这边会有刷怪龙吗？是在这个的正下方是不是？还有没有那个矿车的？好像没有了耶。他们好会刷哦，怎么这么会刷怪的？这边最好擦一下火把好了。我走过的路上还是都稍微擦一下好了，虽然我有夜视啦，就是怕生怪咯。哦，这边这个是啊，把它射掉好了，太好了。那旁边还有些，哦，那上面那个也是，怪不得会狂生怪，苦力怕也来了，
危险啊，危险啊！哇，别闹了！哎、欸，有了，有了，我知道了！爆爆爆爆爆爆！你快炸，你快炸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这个就把它射掉，去吧！完美，安全。这里面是什么？这里看来就是我刚刚如果一路搭乘那个东西下来，我可以一路到这里来的感觉吗？也不一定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插一下好了，我的火把还真的用的一下子就要没了吧？这个先挖掉。啊、哦，我的天！箱子太好了，这个就不需要了吧？这个煤炭稍微拿一点好了，刚刚用掉了嘛。这个需要吗？需要啊，怎么会不需要？这个都换一下好了，好歹它是不死克星欸，打僵尸还有打骷髅比较有用吧？哦，矿坑照明会有吗？哦，里面那边吧，哇，狂生怪，等一下，那里面狂生怪啊是怎样？铁质靴子哦，会比较好吗？身上还有空间的时候就稍微放一下吧。